疫情期间，民众若是到市场，爱避免挤伫咧人潮较侪的时间。彰化市公所的防疫工作再度超前部署。疫情一开始爆发的时阵，市公所就先来启动传统市场的人流管制。如今防疫工作再升级，公所甲凯博新兵都有线电视公司合作，率先伫花园市场增设即时影像甲远端的广播系统，来提升传统市场的防疫能力。要去市场进前，摕手机啊看一下，就会当知影菜市的人是多也是少。就来市场前，你觉得看一下是比较好？可以勘察一下。除了个位置的即时影像，市场的管制人员，佫会当透过远端公布来放送，提醒伫现场采购的民众。所有市场的在摊商，在咱华阳市场有即个新的系统，对着防疫。对我们的防疫人流的掌控非常的清楚，应该是更透明化，本来是更好的事情啊，那是好事啊，对啊，大家，因为我觉得即使监控，就是大家都是市场的人流，我觉得是好事啊，对啊。所以这是一个好的政策了，我觉得。彰化市长林世贤表示，传统市场人潮聚集，真容易造成防疫破口。市公所伫疫情一爆发，就率先实施人流管制。如今伫凯博新兵都有线电视公司的协助之下，来增强传统市场的防疫力量。咱感谢咱凯博公司彰化新频道有线电视来装四机，足现代化画质非常清晰的。监视器把它建置一套系统，可以在远端可以做监控对人流每一个人公开的，而且是 free 的公开透明的，让你要出买要出门购买，来华阳市场购买，对，让大家彻底掌握家是不是人足多。人流的管控的状况。企业善尽社会之心，凯博新频道有线电视公司表示，公司提供网络资源，加高位置的即时影像，加上远端公布系统电先进的设备，甲全民做伙来对抗疫情。那我想这两个系统，主要第一个是利用我们既有的所谓的监视系统，那我们把即时影像传到公所的网站跟市场的这个 LINE 上面。那这样的话呢，就是客户他今天在出门前，他就可以看一看。市场现在的状况如何，大家可以比较轻松便利来配合这个防疫的工作。那另外对于这个市场的管理员呢，他也可以透过这个远端的这个监控跟这个所谓的广播系统，然后如果发现市场里有一些需要提醒大家的时候，那他可以及时透过这个广播来做一个适当的提醒。那我们也希望说这是我们在彰化第一个办的点，那我们也希望说在这里能够做得更好，那我们也希望说后续能够再提供其他地方类似的服务，让我们所有的市民都能够用个便利的方式来配合这个防疫工作的进行。林世贤强调，这套人流即时影像加公布系统，那对防疫工作真有帮助，也当运用在治安管理，比如讲测度加火警等等的功能，会当让市民更加安心来洗菜市啊。大专新闻张向雄华采访报道。